孩子一咳嗽，您就急着翻药箱找止咳药，这事儿金阿姨得拦您一下。其实啊，咳嗽它不光是个病，它更是身体派出来的清道夫。气管里有了痰，进了灰，呛了水，身体就靠咳嗽这一下子把这些坏东西给往外推呀。你要是急着把咳嗽压住了，就等于把垃圾又关回屋里了。尤其是那种带着痰的湿咳，您一阵咳，痰堵在肺里就排不出去了，反而容易转成支气管炎呐、肺炎。您说这划得来吗？那啥时候才该用药呢？干咳的厉害，影响睡觉了，可以在医生指导下用点对症的。但大多数普通感冒啊，多喝点水，拍拍背，空气润一点，让它自己咳出来最好。记住一句话啊，咳嗽不是敌人，是警报。真正要紧的是孩子喘不喘啊，呼吸急不急，精神好不好，咳了超没超过2周，这些呢才是该往医院跑的信号。所以啊，下回孩子一咳，先别着急止咳，先看他咳得顺不顺，精神旺不旺。会养孩子的家长啊，都懂得给身体一点时间。我是儿科金阿姨，我们下期见。